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今天带来了在韩国饭圈每天都引起热议的两个主题。首先第一个主题是第四代 idol 时代有没有来临。在以前的影片中有说明过，在韩国划分 idol 年代最主要的不是时间，而是人物。开启一个新的 idol 年代，需要出现一个能够推翻前一代歌坛格局的团体，像开启韩国第一代 idol 时代的 HOT， 开启第二代的同邦星野，开启第三代的 EXO 一样。在这里一定会有新的观众们觉得 EXO、 防弹、 TWICE、 BLACKPINK 不是第四代吗？ No， 在华语圈大家习惯说的第三代 idol 团体，像 Infinity Beast、 SISTER、 APINK， 在韩国其实都被称为是 2.5 代。理由是因为当时虽然各个团体都很有人气，但是没有达到能够改朝换代的影响力。更详细的部分可以参考。那问题就来了，2018年以后出道的 Stray Kids、 IDOL、 이달의 소녀、 ATEEZ、 원어스、 베리베리、 이치、 투모로우바이 투게더 等，到底算不算是第四代？第一，算，因为很多记者已经开始对这些团体使用了第四代 idol 的称号， idol 们自己也说过自己是第四代，而且与开启第三代的 idol 们也有了相当的年差。然后就是跟开启三代的时候比起，现在追星的方式有了很大的改变。第二，不算，最主要的原因是跟三代团体比起来成绩相差太大，在超越三代团体的成绩之前无法说是开启了新时代，而追星新方式的改变也是由三代团体开始的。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意见，应该是第四代，但是不是因为人气，而是因为时间自然的来临，都是看着 EXO、 防弹长大的青少年们出道的，所以应该算是第四代。对于开启一二三代的团体，大家都没有任何争议，由此可见第四代确实还没有来临。要换年代的话，要有马上就能够想到的代表性的 idol， 以后很自然的出现登顶的 idol 的话，年代也会自动划分的，很像是 3.5， 本来就是 3.5 哦。 SISTER、 APINK 都被称为是 2.5 代，现在有比这两个团体成绩好的组合吗？最起码要能拿下大赏才能算是真正的第四代，虽然不是很重要，但是大家觉得第四代来临了吗？最后我们一起来想一下，怎么样才算是忠粉。有的人认为要买很多专辑、周边商品、去演唱会才算是忠粉，但是也有人认为花钱不是最重要的，只要能积极的去做不花钱也能做的事情，像刷 MV、 投票、看 VLIVE 等，就能说是忠粉。另外也有人认为只要你看到他们就很幸福，一直想要支持他们，跟他们一起快乐一起伤心，你就是忠粉。当然也有少数人认为为了自家 idol 去诽谤别家 idol 就是忠粉。对，这一类型的人绝对不是忠粉，别家粉丝也好，路人也好，都会因为你而对你家 idol 产生负面形象的。然后我常常看到有人在那里精神胜利，说什么言论自由，我想怎么写就怎么写，连不喜欢都不能说吗？当然我也有不喜欢的歌或者是歌手，但是也不会特意去留言，或者是在 Twitter、 Facebook、 IG 等公开的地方留言，因为喜不喜欢一个歌手或是歌，这不是一种概念，而是一种嗜好，所以没有一个人需要因为嗜好不一样而被骂。我说我喜欢一个人，你就故意在前面嘲讽鄙视，这只是在证明你内心的丑陋，证明你不是个东西。在这里一定会有人听不懂人话，想要反驳说，你喜欢的人我们就要喜欢吗？我们不喜欢我们就丑陋，你的心灵就会受伤吗？为了脑子不好的人再直接一点、夸张一点说的话，今天我喜欢吃寿司，你朋友不喜欢吃寿司，但是不会因为朋友说不喜欢吃寿司你就会觉得我喜欢寿司，他竟然不喜欢，他不喜欢我吗？我心灵受伤了，你内心真丑陋，不会这样吧。但是今天如果有人说你干嘛要吃生鱼片，你是原始人吗？好恶心。总结一下，就是不需要因为喜欢一个人而要被骂，也不需要因为不喜欢一个人而要去骂，指责、批评跟诽谤、侮辱完全是两码事啊。所以大家认为什么样的粉丝算是忠粉呢？